We're Eternals. We came here 7,000 years ago to protect humans from the deviants. 最新大片《永恒族》11月3号上映，第一天全台票房就突破1640万，成为下半年度的开票冠军。眼见观众不断挖掘剧中彩蛋。Gilgamesh learns a delicious spy recipe. Now the Eternals must reunite to protect humanity once again. 其中马东石饰演的角色虽然是力大无穷的硬汉形象，却又是会做一桌好菜的暖男。有人发现有几幕他在电影中拿的零食似乎是台湾品牌，还指出好像是绿色包装。的海苔口味在网络上引发热议。There's layers to this movie. There's a great sci-fi adventure. There's a very complex family drama. 而这次《永恒族》角色们的设定也充满多元价值，还出现了第一位明确表现出同志性向的超级英雄，在剧中组建家庭。但根据外媒报道，疑似也因为这样的同志议题，《永恒族》将不会在沙烏地阿拉伯、科威特、卡达等国家上映。安吉丽娜·裘丽也对此说出重话，表示自己不明白，在现在的世界上，还有人看不到美丽的关系和爱。如果有人对此感到愤怒、受到威胁、不赞成或不欣赏，那就是他的无知。We've loved these people since the day we arrived. When you love something, you protect.因为先前就因为导演赵婷曾涉及入华风波，导致《永恒族》是否会在大陆上映成为外界瞩目焦点，而目前也还没有传出定档时间，观众只好继续等消息。TVBS 新闻红控与佩璇特别报道。想扩大国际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记得要开启小铃铛哦。